临江仙，五代李煜。樱桃落尽春归去，蝶翻金粉双飞。子规啼月小楼西，玉钩罗幕惆怅暮烟垂。别向寂寥人散后，望残烟草低迷。炉香闲鸟凤凰儿，空持罗带回首恨依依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樱桃落尽，春天已经离去，只有那蝴蝶还翻飞着银灰色的翅膀，双双飞舞。子规在小楼西面夜夜涕血啼鸣，倚着楼窗的玉钩瞭望，惆怅地看着烟幕低垂。人群渐渐散去，小巷一片清清冷冷，只见袅袅残烟，草色不清。炉里的香烟随风轻轻摆动，衔绕着香炉上的凤凰会试，只见他愁容满面，拿着罗带回首往事，只觉仇恨绵绵。